城无处，春城无处不飞花，春城无处不飞花。寒食东风御柳斜。霞霞，那个字念霞。寒食东风御柳霞，重新念。哦，春城无处不飞花，寒食东风御柳霞。日暮汉宫传蜡烛，青烟散入武侯家。先生，这个字明明是邪字，为什么要念霞呀？为了押韵，诗歌不仅讲究词字对仗，意境深远，韵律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有些地方的方言将邪念成霞，诗词里为了押韵也采用了霞这个读音，所以这个字在这里念霞。知道了，先生。哎，先生，您写的诗呢？能不能让学生学习一下呀？先生和这些诗词名家还比不了，先生写的诗就不拿出来误你了，你学习名家的诗词就好。哦，今日就到此吧，你可以先下课了。哦，下课喽，先生再见。抓不到我，抓不到我！豆豆抓得到，抓得到！豆豆马上就能抓到乐乐了，不要跑！我在这里，你来呀，来呀！我又到这里了。哎呀！豆豆抓住乐乐啦！哦，豆豆抓住乐乐啦！老爹，老爹。我功课都做完了，先生说我可以玩一会儿的。哦，杨先生。哦，门主，乐乐最近学习有很大的进步，今日的学习就到此为止吧，让他有一日的闲暇放松放松，也有益于日后的学习。既然先生这么说，我今天就给你放个假。耶，谢谢老爹，谢谢先生。朵朵，跟我来。老爹，我们出去了。朵朵，快点快点。乐乐，你发现了什么？让我看看，你发现了什么？没什么。发现了什么呀？到底发现了什么呀？让我看看呀。那好吧，给你看看也行，但是千万不能跟我老爹说。不说不说，豆豆不说。你看，到了骗人，到了骗人。豆豆上当了，豆豆上当了。嘘，豆豆，那边有只蝴蝶。蝴蝶都吓跑了。哎呦！乐乐变绿了，乐乐变绿了！我不信抓不到他。乐乐，你在做什么呢？叔叔，叔叔，你会抓蝴蝶吗？抓蝴蝶很简单啊。嘿嘿嘿。不是乐乐抓的，不算数，不算数。我们又没比赛，为什么不算？我的蝴蝶，我的蝴蝶。叔叔抓到的可不能给你，你想要蝴蝶就自己抓呀，很简单的。叔叔，你的武功那么高，抓蝴蝶当然简单了。我又不会武功，抓不到啊。那好，你看好了，我再示范一遍给你看。
是不是太厉害了？这叫不动则已，一动如电。叔叔，叔叔，你还有别的招式吗？当然。哎，哦，你看出我刚才那几个动作的区别了吗？当然看出来了，第一个是这样，一伸手就抓住了，然后是翻身飞过去抓住的，这个动作太帅了。接着就是踩着草跳起来抓住的，那叫草上飞，是轻功。你想抓蝴蝶吗？想啊想啊，可是那个翻身还有草上飞都太难了，我学得会吗？哦，那两个不好学，你可以学第一个，幼虎苏醒，这个你能学得会。我要放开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哦，嘿，哎，蝴蝶，你回来！哎，再试一次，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。走。你真的想要蝴蝶吗？我怎么感觉你是故意放他走的呀？我没有，我想要蝴蝶的。来了不想要，来了故意放走蝴蝶的。你要是再抓不住他，我就不帮你抓回来了。你真的想要吗？想，我想要。那你准备好了没有？这就要讲究如何发力和收力，你只知道把力气全部都放出去，但不知道该什么时候停止，蝴蝶当然就被你捏死了。蝴蝶，蝴蝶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有意要伤害你的。小坏蛋，叔叔，你说的发力和收力，要怎么做呀？力要从肘至腕，力贯一线，如臂十指，心念至，力道至，才能发得好力。力在用够，不在用尽。多练几次，你就能做到抓住蝴蝶，但又不伤害它。啊？那就是说，在学会抓蝴蝶之前，还要伤害很多蝴蝶吗？叔叔，我不想学了。傻孩子，你可以用纸蝴蝶代替真蝴蝶呀。对呀，这样就不会伤害到蝴蝶了。叔叔，你真聪明。你还想要蝴蝶吗？想要，想要。叔叔知道哪里有蝴蝶吗？当然，我知道有一个地方蝴蝶最多，我带你们去吧。好了，抓蝴蝶去喽！啊，好多蝴蝶啊！蝴蝶，蝴蝶，好多蝴蝶！哎，呀，呀，嘿，呀！哇，太美了！亲爱的小朋友们，学习要讲究方法。当我们提不起学习的兴趣时，尝试着从学习中找到乐趣，可以让我们的学习效率事半功倍哦。来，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，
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乐乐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我没干什么。哼，你上课扎纸蝴蝶。那个叔叔说要教我抓蝴蝶，我怕弄伤蝴蝶，就想用纸蝴蝶代替，所以我就……哼，那你也不能上课的时候扎呀，该学习的时候就学习，怎么能开小差呢？把纸蝴蝶交出来。先生，您最近教我的课程我都学会了呀，不信您考考我吧。好好好，你都学会了是吧？好，那为师就考考你。你听着，南通州，北通州，南北通州通南北，你来对下联，要是对不出来就到外面罚站。大滑头，小滑头，大小滑头，耍滑头。对的不是很工整。小孩子家家的耍什么滑头，不学好不过关，把纸蝴蝶交出来。先生，我想到了。那个春读史，秋读史，春秋读史，读春秋。这个好。句式工整，意境深远。你还有其他的吗？我又想到一个。东当铺，西当铺，东西当铺，当东西。这句也不错，虽然意境不如前一句，但是句式是最工整的。先生，你不是说我对的工整吗？能不能不没收我的纸蝴蝶呀？你是想要没收纸蝴蝶，还是想要罚站？没收纸蝴蝶。对联对得再工整，也不代表你上课可以开小差。聪明如果不用在正道上，这聪明迟早会耽误你。聪明是代替不了努力学习的。哦，学生记住了。为师罚你回去将《论语》第一篇抄写三遍。啊，《论语》第一篇抄写三遍。嫌少啊，那就再加。不少，三遍不少了，先生。继续上课。乐乐，怎么了？闷闷不乐的样子。没有啊，就是先生让我抄了三遍《论语》，刚刚抄完，手腕有点酸。啊，三遍《论语》，你这么快就抄完了？只是把第一篇抄三遍啦。你又惹杨先生生气了。我上课的时候偷扎纸蝴蝶，被先生抓到了。乐乐，杨先生可是有大学问的人，你要认真跟他学，不能总是惹他生气啊。可是先生已经生气了，怎么办呢？杨先生最喜欢吃鱼，不如我们去钓些鱼来，让朱大厨做给杨先生吃吧。好啊，大师兄，带我一起去钓鱼吧。嘟嘟呢？把他也叫来一起去吧。他呀，昨天夜里玩得太晚，现在还在床上呼呼大睡呢。那好吧，我们去拿鱼竿。我去跟老爹打个招呼。那咱们走吧。大师兄，还没到吗？不要着急，就到了，就这里了，坐吧。可是大师兄，钓鱼不要说话，会把鱼儿吓跑的。这么久了也没有鱼来吃，哪有鱼儿被吓跑啊？这才刚刚开始，钓鱼要有耐心。大师兄，已经等了这么久了，还没有鱼儿咬钩，还要等多久啊？还要等很久很久，耐心点儿。啊，上钩了！
钓鱼不要着急，要等鱼儿咬稳了钩再拉杆。哦，那鱼儿什么时候才会咬稳钩啊？鱼儿咬钩时会先做试探，试探几次后会快速咬钩，嘿，这时拉杆就比较容易钓到鱼了。哇，大师兄好厉害！我也要钓到自己的鱼。乐乐，鱼儿咬钩了。嘘，别说话。肯定是条大鱼啊！这么小的鱼啊！一般咬钩最猛的都是些小鱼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小鱼争不过大鱼，他们要吃鱼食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把鱼食带到没有其他鱼的地方独自吃掉，所以小鱼会使劲拉钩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大师兄，这鱼太小了，我们把它放掉吧。好啊，你放吧。你回去吧，我一定会钓到大鱼的。哇，大师兄你太厉害了，又钓到一条大鱼。你只要有耐心，你也能钓到啊。哇，大师兄你怎么又钓到了一条啊？为什么我就钓不到呢？哎，耐心耐心，乐乐，像你这样随随便便就被蝴蝶分散了注意力，怎么能钓到大鱼呢？大师兄你说的对，我要有耐心。乐乐，有小鸟。哎，大师兄你别说话。你，哎呦哎呦，乐乐你注意点儿。大师兄，我不是有意的。没事，乐乐，你要有耐心，不要那么着急。大师兄，我记住了，刚才是我太着急了，这次不会了。还好我练了铁布衫，虽然现在还防不了刀剑，不过防鱼钩还是可以的，不然脸要被你勾破了。乐乐，不要急，要有耐心，耐心。大师兄，我已经很有耐心了，可还是钓不到鱼啊！哼。乐乐，做事情光有耐心是不够的，我们还要习惯，不是每一份付出都能得到回报，只有坚持不懈的耐心付出，才能得到最终的收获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他们的小乐乐也钓到大鱼喽。乐乐，今天开心了吗？开心了。猪大厨，猪大厨，看我钓的大鱼。哟，这么大的鱼啊，乐乐，这是你钓上来的吗？这桶是我钓的，这桶是大师兄钓的。哎呀，没想到乐乐这么厉害呢。好，我马上就动手做鱼，把它们都烧给你吃。不，这是我钓给先生吃的，我不吃。你真的不吃？我吃大师兄钓的。乐乐，我去叫师傅和师弟们来吃鱼，你去把杨先生也叫来吧。好嘞，先生，先生，我钓了很多鱼，你快来呀。先生，先生，你快来呀。乐乐，要戒骄戒躁，不要这样大喊。先生，我钓了很多大鱼，都是学生给您钓的。朱大厨正在给您做鱼呢。不急，不慌，要淡定。真香啊！朱大厨，鱼做好了吗？先生，先生，等等我。亲爱的小朋友们，做事情一定要有耐心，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把每件事情都做好哦。